王牌哈，那我们这边领一下钱，这都是我试一下弄出来的结果，然后。然后我们进去拍吧。我抽到这个可以升比较多诶。我们今天的重点就是我们会去介绍我们的新活动角色，剩下的我自己再做就好了。桌上棋，其实这些还蛮会发明一堆有的没有的角色，所以我觉得还蛮有趣的。桌上棋，那他取的方法就是透过这个类出。那当然最重要的是我们进去之后呢，可以领取每天的这个。粉丝数这样，然后欢迎加好友，然后我们真就继续玩下去哦。像我们要想要科幻片、悬疑，那但每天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其实这些全部都是ability 啊。每天最重要的当然不是这个，每天最重要的事情，其实这些每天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有一个事情，我就直接讲了，不是拍片哦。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这个，因为这个呢是让你唯一取得我们的木材的方法。那你们知道吗？玩这游戏你要的就是木材，而不是拍片。因为你要木材，你可以继续升上去。所以其实这个才是游戏的核心哦。比如说你要扩仓库啊，或者什么，其实都需要木材。如果你要去冲牢城的话，所以这个我摆第一名哦。然后剩下我自己再做就好了。不过这个我想先演示一下，因为我试一下再按，我觉得很烦。所以其实你每天这样玩就可以下线了。剩下都是浮云啊。那当然市场也是很重要，因为我现在打到台港澳了，哇，我现在已经打到泰国了，是不是？这是哪？这边我们的宣传人哦，当然是选择一支最强的哦。对对对对对，好啊，每天记得去那个一下。每天啊对对，心态一下之后呢，哦，除了心态一下之后，还要换一下 money。我已经把游戏的核心都跟你们讲了，最重要的是我们可以去扩，哦，然后继续升上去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好，当然这个很重要了，不过这边我应该试一下自己弄吧。不过这边可以先点一下，因为其实第三段是比较稀有的，比较难取得的。接下来的应该都还好啊。哎，二段也蛮稀有的，三段可以不要没关系。不过二段你一定要按完，因为二段就是 OP 啊。三段这个就可以浪费一下。好了。